Hello，大家好，这期视频给大家带来这个二星只选单式的玩法，玩的是这个后二位啊。我们还是根据中银软件的计划追号还有缩水工具来进行购买。我们计划追号的话，这边选择的是不定位胆系列，然后是定码后二胆码，然后这边我们把定码个数调为4个，计划周期的话是3期。搜索工具的话，我们这边是把这个2给取消掉了，进行一个去重号。2取消的话是相当于你选的这4个号码，如果出现重号了，就相当于是不中的啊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一期的这个奖开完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目前余额的话是40881，我看这期视频结束能达到多少？看下期推荐号0259。0259，我们这边的话打2元模式吧，然后1倍起投，打1元模式，就打2元模式，然后1倍起投吧。赔率还可以啊，因为我们杀重号了，把很多重号都杀掉了，所以说我们这边的话赔率还是算不错的。盈利的话是投注的话是56，盈利的话是98，有个1:1多了还要。大家如果仓位比较小的话，就考虑打这个1元模式，小模式都是可以的。好，我们上期也是中了，我们看一下下期推荐号1246。我这边的话给大家看一下，如果不去重的话是多少组啊？我们把这个2给它勾上，不去重的话是64组，去重的话是48组，相当于是46。64减48，相当于16组吧，16组。18组，少了18组。对子的话，相当于少了4组嘛，然后重号的话是12组，重号是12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期开奖号。41，这个就出现了重号了啊，41出现重号了，那相当于是没中的。看下期推荐号0237。所以说这个去重有利也有弊，大家自己看着去要不要去重。我们这边习惯性的还是去重的啊。如果说你不去重的情况下，你就把这个被子杀掉。这2种玩法都是可以的，都是可以的。不去重的话，你就去对子，对子出现概率是比较低的，所以说对子是正常来说都是不要的。这2种玩法都是可以的，都是可以的。这种的话玩法的话胜利会更高点，但是你这边投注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投注的话是60，投注的话是60注，然后是120，盈利的话只有74，差别还是挺大的，差别还是挺大的。我这边网也是卡了啊，那期我们是没有投上啊，投上了是吧？投上了。我们看下期推荐号0237。没反应过来，4579，我刚才网是卡了一下，4579。上期的话，我们是加了一个倍，加了一个倍的话，盈利是200吧，盈利200不到，180多，180多。我们看一下这期开奖号59，又是出现重号了，又出现重号了，所以说这个出现重号的概率还是蛮高的，还是蛮高的。我们继续吧，4578，后78。后面的话就加一个倍吧，
所以说这个去重的话有利也有弊的，你高赔率也伴随着那个高风险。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70，我们是中了。我们看下期推荐号0127，这个玩法的中奖概率还是可以的，只要不出重号的情况下，还是很不错的。也不需要你有太大的仓位去玩它，因为你不需要太大的背投去打它，中奖概率还是很高的。也不建议大家去玩那个背投率很高的那个玩法，那玩法风险还是比较高，太高了，很容易你就吃不住它那个那个太高的那个背投啊。我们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，大家如果玩稳一点的玩法，就是把这个不去重，然后杀对子，这样去玩也是可以的，也是可以的。我们上期也是中了，我们看下期推荐号1357。这两个玩法我们下面学员都在玩，你打熟了过后，其实两个玩法都是可以的，都是可以玩的，就是一个是去重，一个是不去重。但是去重的情况下呢，中奖概率会稍微低一点点，稍微低一点点，因为它很有可能会出现重号。如果说你这边不去中的情况下，你就把对子去掉，对子出现概率还是很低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还是很低的，对不对？基本上是20来期没出了，这边的话是连续出了3期对子，对子概率还是很低很低的。我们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55，我们刚说完，哎，对子就来了，呵呵，打我脸了。好，没关系啊，我们继续看下期2349，正常平推过去吧，因为我们前面几手也是中了，正平推过去，前面也是连着中了2手。我们这期视频碰到这个对子还有重号的概率还是有点高啊，还是有点高。基本上不中的话，都是碰见了这种特殊号，就是这个重号，都是出现重号。我们看一下这期开奖号，又出现对子了。没关系，我们继续。2000还是一样的。没关系啊，没关系，保持一个很好的心态去玩它。我们玩分彩玩的就是个概率，因为在数字的游戏里是没有100%的绝对，不管是再冷的号，它都是会出的；不管它再乐的号，它也是会不出的。这个是肯定是没有100%的绝对的。看这个重号又出重号了，我们继续啊，继续1356。我们投一个5倍去打。这几期也是搞我心态了，搞我心态了，把我们前面赚的，基本上是被他吃回去了，被他吃回去了。没有关系啊，没有关系，我们稍微多打一会儿。
我们慢慢玩，慢就是稳，稳就是快。真正的赢家从来不赌运气，只赌概率。9，我们这期也是中了。我们看下期推荐号，这样467。其实大家应该也能看得出，这个玩法的中奖概率还是非常高的，只要不出重号的情况下。如果说你比较稳，你这个人的性格是比较稳的，那你就不要去重，只去一个对子，这样去玩它，这样去玩它，多12组吧，也就多12组吧，这样去玩它，还是比较不错的，还是比较不错的。就是说你的回报率稍微低了点，但是这样是比较稳，这基本上是2到3期都是必中的。像这种玩法的话。26，我们上期是中了，我们看下期推荐号0378。我们正常1倍去投它，这2期是打回来了，目前还是盈利状态啊。虽然说，有几期不是很愉快，但是没有关系啊。如果说正好也借这个视频给大家看一下，如果说你碰到这个情况，该怎么去玩，怎么去打，对不对？不可能每天都一帆风顺。咱们碰到有个2、3千没中，一定要保持一个很好的心态，慢慢玩，稳住心态，你已经赢了一大半人了。不怕你赢慢了，就怕你玩没了。本金是你的子弹，子弹打完了，再好的机会也跟你没有关系了。0378，我们上期是没中，我们继续。这期的话，我们还是选择加一个小倍。分分彩，真正的玩家不是赌博，是数字与概率的博弈，赢在心态，胜在执行。我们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76，我们是中了啊！我看下期推荐号1249449，正常1倍去投它就可以。我们玩的是恒盛娱乐这个台子，这个台子还是比较不错的，是一个老台子了，也比较稳。在恒盛玩分分彩的话，玩的就是个透明公正。我们这边不定期深研实战打法逻辑，与志同道合者同频共振，我们目标一致，在追求长期稳定盈利的道路上携手同行。有意者可以加我们左下角那个联系方式 ，QQ 还有纸飞机都是可以的，有什么问题都可以联系我们。我们的出发点和目标都是一致的。我们上期也是没中，我们继续。希望能在我们的带领下能实现共赢。我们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，我们这期的话是加了一个倍。26也是中了啊！我们看下期推荐号1346。
你推过去。最后我们还是这个老生常谈啊，纵你软件再准，狠胜台词再稳，也救不了一个贪字。咱们止盈要坚决，止损要果断，赢了要知道走，输了要懂得停。大家一定要保持一个很好的心态去玩它，不要抱着赌徒的心态去玩它。每天赢一点那是复利，你想一次赢个够那是做梦啊！见好就收叫智慧，贪得无厌叫送礼。我们上期也是中了，我们看下期推荐号3589。告诫所有的朋友，见好就收，知足常乐。如果说今天目标已经达成了，那就提前下班，明日再战。大家玩这个东西一定要给自己定一个目标，这个目标也可以是说你当天的工资，对不对？如果说这个工资你已领到了，那你就提前下班，明日再战。一定不要去一整天都去玩。我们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64，我上一期也是没中，我们继续啊。这个玩法还是比较简单的，对于新手玩家来说也比较友好。唯一的就是这个去重这边，大家看一下要不要去重。如果说你不去重的话，赔率稍微低一点，就是说你赚的稍微少一点，但是你可以多打一会也是可以的，那也相当于来说比较稳。我这边的话是选择去重了，去重的话，所以说我们这边中奖概率就要稍微偏低一点，也伴随着风险也会高一点。大家平常自己玩的话，可以把这个不去种，然后去一个对子就行了，然后去打它。基本上2到3手都是必中的，也不需要你有太大的资金仓去玩它。背头也不需要很高，准备个4到5手是完完全够用的啊。我们上期也是中了，我们看下期推荐号1279。我们这边 COCO 还有这个纸飞机的投标都是这个投标啊，大家不要啊，不要被骗了，不要被骗了，因为之前也有朋友被骗的，大家一定要稍微注意一下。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加我们左下角那个联系方式。如果你是一个新手小白，不顾玩也是没有关系的，有老师1对1的来教你。179，我们上期是没中，继续啊，还是投一个加一个小倍。这个中银软件的这个计划结果的中奖概率还是蛮高的，还是蛮高的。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64，我们是没有中啊。我们看下期推荐号0234。咱们智商1倍去投它。我们这期的话就不去加倍了，不去加倍了。
367，我们是不是那一期买错号了？要不然应该是中的啊。好像是买错号了。367应该是买错号了。大家自己玩的时候稍微细心点啊，稍微细心点。我们应该是买错号了，因为这边的话是中了的。我们刚才不知道是打错了号还是怎么回事啊？还是说是买的这个，然后没更新过来，我们买的这个还是怎么回事？反正导致我们没有中，没有关系啊，我们继续，稍微多打一会儿。我们投一个3倍，我们把前面的亏损给它打回来。应该是投错了吧？应该是，有可能是买号买错了，还说是打一个号打错了。我刚才没注意看，我以为是中了。30，哦，是出重号了是吧？出重号了，也是导致我们没有中啊。我们继续看下一个3568，对手8，所以说这两手还是有点伤啊，就是因为那一期我们看那个号码看错了，导致我们没有中，所以说稍微有点伤。这两期的话给他打回来，给他打回来啊。这期的话投一个5倍。我们目前的话还是盈利状态，还是盈利状态啊，也是我自己的这个粗心大意，粗心大意。而前面的话，我们已经盈利1K 多了，1K 多了。这两期的话，也是因为自己的粗心会导致，没关系啊，再打一会儿，再打一会儿。这期的话，我们也是稍微打回来一点，我们继续看下期推荐号2478。我们投一个2倍吧，我们这两期给他把前面的损失给他打回来一点。45，目前盈利的话也有接近个1K 吧。我们是48开始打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期开奖号，大家应该也能看得出啊，这个玩法的容错率还是蛮高的，中奖概率还是蛮高的。我们连着没中的情况下，一个是出重号，另一个的话就是我们刚才自己不太细心，导致我们这手加倍本来是该中的，但是导致我们没有中。这手加倍的话也是出重号了，没关系啊，这两期我们给它打回来了，也是打回来了0478。大家自己玩的时候不要像我这样粗心就行了。我们现在打回来了，那我们正常还是去平推就可以了，正常1倍去平推就可以了，不要再去贪了。玩分分彩一定要把你那个贪念杀死在摇篮里，一定不能贪，一定不能贪。既然我们打回来了，那我们就正常去平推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这两期的话，我们算是打回来了呀。我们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82，我们也是中了啊。我们看下期推荐号1489。
好，我们看一下这期的开奖号。04，我们也是中了啊。好，我们这期视频的话就差不多到这里了啊，差不多到这儿了。我们目前盈利的话也有个1000，我们是448开始打的吧，1200多吧，1200多吧。稍微低了点，稍微少了点啊。对于我个人来说，我觉得稍微少了点，但是还是可以的。因为我们也没打多久，差不多20多分钟的样子吧。也是因为自己刚才粗心了一下，导致我们盈利稍微少了一点。我们应该是7、8分钟之前盈利就有1K 多了，也是稍微少了一点点，还是可以的。大家应该也能看得出这个玩法的容错率还是很不错的，中奖概率还是蛮高的，中奖概率还是蛮高的。如果说你不贪心的情况下，你这边不去重，去一个对子，这样的话胜率会更高，胜率会更高，基本上是2到3手是必中的。好，我们这期视频的话就先到这里，先到这里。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加我们左下角的那个联系方式，随时联系我们。